准备出发，前往西安市，全程415公里，大约需要4小时36分，预计下午2点02分到达，共有10个服务区。上滑查看更多。按交规行驶。300米后到达收费站。
次要高速继续行驶33公里，共有一个服务区，测速区间内已超速，请将车速降到76以下。
我看你多走练噻。
就要俩鸡蛋，2个。还有玉米不要吗？玉米不要。